朋友们，大家好！像我们家里边一台路由器，它这个功率不够，有可能它就不会覆盖到我们整个家庭的 WiFi。像这种情况就会出现有的一些地方就是 WiFi 信号比较弱，它上网也比较慢。像这种情况，我们可以在家里边再安装一台路由器，2台路由器的话，它就会信号全覆盖，然后上网的速度就更加快了。第2台路由器它的安装方法分为2种，一种是有线连接，就是需要用网线把它们2个连在一起。另外一种方法就是无线连接，无线连接就是更加的简单，不需要连接网线，只要简单的给这台路由器设置一下，它就可以正常上网了。前几天我发布了2个路由器无线桥接的详细设置方法，大家如果想要观看的话，可以关注我，在我的主页就可以找到。如果你的家庭每个房间它就是没有这种网线，像这种情况就用无线桥接是不错的。不过无线桥接有一点不好，它就是信号没有这么稳定，想要速度更快就是拉网线，把它们2个用网线连接，这样的话是网速更快，然后也更加的稳定。今天我们就给大家分享一下，这台路由器我们用网线连接的一个设置方法。我们先把这个主路由器把它放一边，主路由器我们是不需要设置的，我们主要设置就是这台第2台路由器。路由器如果是新路由器的话，就不需要恢复出厂；如果是旧路由器的话，需要给它恢复一下出厂。每个路由器后边都是有个小孔的，我们给它按住不要放，等里边的灯全灭之后，然后它会全亮，就是恢复出厂成功了。按个几秒钟之后，我们把它松开。好，现在灯全亮了，这就是恢复出厂成功了。我们看一下路由器后面有个无线名称，就这个 EEFE， 我们用手机连上它。先打开手机的设置，然后这儿有个 WiFi， 我们把 WiFi 打开。打开之后，我们先搜索到这个名称，就是最下边这个，默认它是没有密码的，我们给它连接上。连接好之后，有的一些情况它会自动进入路由器的管理页面，像我这个是没有进入管理页面的，我们要看一下这个路由器它的背面。我们看一下这背面是有个管理页面，管理页面它这儿有个网址是 tplojin.cn。我们现在就拿出手机，在手机的浏览器上面输入刚才的那个网址，手机自带的浏览器或者是下载的浏览器都是可以的，我们随便找个浏览器，打开之后，我们再输入网址，这儿输入就是刚才的那个网址 tplojin.cn， 输完之后我们就点这个。好，现在就进到路由器的管理界面了。有的一些网友他就说，我的为什么进不去界面？我说他肯定是这个手机没有连接上 WiFi， 如果连接上它的 WiFi 的话，输上网址它肯定会进去的。然后我们看一下，这儿它让设置一个管理密码，这个管理密码它不是路由器的 WiFi 的密码，我们一定要和 WiFi 密码区分开。我们随便设置一个，如果设置之后自己忘掉了也是没有关系的，等我们再给它恢复一下出厂，它就会这个密码又没有了。我们先随便设置一个，设置好之后，我们点一下确定。到这儿之后我们跳过万口检测，这儿也是一样，我们先不用管它，选择下一步。宽带账号为空，是否返回填写？我们不要填写。到这儿是让设置无线密码的，我们可以给这个路由器设置一个无线的密码。这个密码最好设置就和主路由器的密码最好让它是一样，是最好的。好，设置好之后，我们看一下，这儿有个无线名称，这个名称我们可以改一下，不改也是可以的我主路由器的名称是 WIFI， 我这可以也设置成 WIFI， 我给它设置成一个2，然后我那主路由器是前面这个是没有数字的，我给它加个数字，这样的话就很容易区分这2个路由器的 WiFi 名称。然后到这儿点下完成，点确定。好，现在路由器设置已完成。设置完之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WiFi 它就断开了，我们再点一下刚才这个设置这个 WiFi， 给它连接上，还是输上刚才设置的密码。
因为这个密码我们已经加上密码了，所以说要给它再连上一次。好，现在已经连上了，看一下我这一台是主路由器，然后这个就是我们设置的这台副路由器。然后我们还是一样，再进到它的管理页面，给它再简单设置一下就可以了。在这还是输入刚才的网址 tplojin.cn， 还是搜索。好，进来之后我们还是选择这个网页版，在这儿输入就是我们刚才设置的管理密码，点确定。然后我们找一下路由器设置，点开它，在这边我们找一下这个LAN口设置，我们要把它设置一下 IP 地址，这样的话就不会出现 IP 地址冲突了。它默认是自动的，我们给它改成手动。现在就可以修改了。主路由器它是.1.1，我们这个给它设置成另外一个号段，我们给它设置成.2.1，这样它们不带一个网段，就不会出现 IP 地址冲突了。我们点保存，点确定。好，现在开始自动配置 IP 地址。IP 地址配置完之后，它就掉线了。然后我们返回，再找到 WiFi 设置这儿，我们看一下已经掉了。我们再连上这个路由器，连上之后，现在我们再回到设置界面，还是浏览器这个设置界面，我们点一下继续访问试一下，这是管理密码，然后点确定。我们看一下这儿有个 DHCP， 我们点一下这个服务器，点完之后我们看一下它是默认打开的，我们把这个路由器给它关掉。好了，现在我们只要给路由器再重启一下，就设置好了。点一下路由器重启，设置好以后啊，我们把这两台路由器用网线给它连接起来。我们看一下，路由器都是分两部分的这个网口，然后一部分是WAN口，上面都有标注 WN， 然后另外几个都是LAN口，上面写着 LAN。这个路由器也是一样的。我们连接方法就是连接它的LAN口，一个网线插在主路由器的LAN口上面，然后另外这头也插在这个副路由器这个LAN口上面。好，这样就可以上网了。然后把这第二台路由器可以放到家里边信号不好的房间就行了。现在我们打开手机，连上这台路由器，试一下能不能上网。连接的现在就是这一台路由器，我们测试一下上网，一点问题没有，非常的流畅。好了，今天视频感谢大家观看，如果对大家有所帮助的话，欢迎大家点赞、转发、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当家里边的这种灯泡坏了以后，先不要着急把它给扔掉。我们看一下，像这样的灯泡都是 LED 的节能灯，其实它的故障非常小，简单修一下还能接着再使用。如果直接把它扔掉，那就太可惜了。我们先把它接上电来看一下，确实是不亮的，它已经坏掉了。我们首先要把这灯泡给它拧下来，然后我们把它给拆开。我们先看一下灯泡外壳，它是没有螺丝的。我们只要在这一圈给它按一圈，这个壳就能掉下来。按完之后，我们就把这个给它拽开。拆开以后，我们看一下灯里边这些黄色的小方块，它就是灯珠。我们看一下灯珠上面有没有小黑点或者是烧黑的。如果发现灯珠上面有小黑点、有烧黑的情况，一般的都是这个小灯珠烧坏了。这些小灯珠都是串联在一起的，只要是有一个烧坏了，所有的都会不亮。如果从外观上看不出来哪个灯珠烧坏，像这种情况我们就需要用一个硬的电线，软电线也是可以的，用个电线来检查灯珠的好坏。我们把这个电线先把两头的外皮给它剥掉，拨出线头之后，我们把它窝个弯，然后前面这儿给它可以磨个尖儿，这样就变成了一个修灯的小神器。检测灯珠是非常好用的。
然后我们把这个灯先给它拧在灯口上面，通上电，拿出这个小神器，我们用它来短接一下灯珠，找一下看是哪个灯珠坏掉了。是这个灯珠坏掉了。然后我们把灯给拧下来，把这个坏的灯珠我们给它剪掉。然后用焊锡丝，我们把灯珠的这两边给它焊一下。然后我们通上电来试一下，看这个灯能不能亮了，已经没问题了。最后我们再把这个防护罩给它装上就可以了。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在我们生活当中经常需要用电，而家里边这个电线假如短了，我们需要给它接一节延长，这时我们就需要接线了。像这种情况，我们也不可能去找电工，是吧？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下他的接线方法。前2天我的一个朋友他接线，他就接的非常的简单。我们先看一下啊，他是怎么接的。他把线拨好之后啊，他就这样，然后拧起来，拧好之后他就这样缠胶带。其实啊，我给大家说一下，像这种接线方法是非常不牢固的，而且啊也不安全。我们看一下它的接法，接好之后，我们这样看，这样一拽，然后就断了。假如断掉以后啊，我们手或者是身体如果碰到这个电线之后，是非常不安全的。今天我教大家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而且啊也接的比较牢固，想拽就拽不掉。首先第一步啊，我们就要给这个电线给它剥掉这外皮。我这个是0.5平方的，这个线啊，我们剥外皮大概剥个4公分就可以了。2指就是4公分的长度。如果你的电源线比较粗，剥这个外皮啊就要多剥一点。根据线径来说的。剥完这头以后，我们把这一端也剥一个，同样的也是大概就是4公分。然后啊，我们给这个电线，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每股都是分开的。我们像拧麻花一样，给它都拧成一股。然后再把这边也是一样，都给它拧一下。拧好以后，我们套个热缩管。如果家里边没有热缩管的话，不用它也是可以的。接线的方法很简单，我们把它这样十字交叉一下，然后用手按住这个交叉的位置，给它转一圈。转一圈之后，我们开始拧这边这个，这样顺时针，大概拧个6、7圈、7、8圈都行，把线都给它拧上去。拧好之后，我们就开始逆时针，开始拧这边。一定要把它拧紧，拧得越紧，它这个线越牢固。拧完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非常美观，而且还特别结实，想拽就拽不掉。就算把这个线给拽断，这儿也不会开，非常牢固。然后我们把这个热缩管给它套上，用打火机把这个热缩管给它烤一下，这样就非常结实了。如果没有热缩管的朋友们，也可以用电工胶带，也是可以的。电工胶带用的更方便，别管是粗线或者是细线，都可以用它来缠。这种方法接线牢固，而且也非常美观。好了，视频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咱们修一个5伏的开关电源。
这个开关电源一开始的问题啊，它是没有电压输出。拆开以后，我发现这个线路电阻还有主滤波电容已经鼓包了。现在我已经把它都换上去了。我们看一下这个坏的，已经炸了这个。然后这是一个坏的线路电阻，也都烧坏了。换上去之后，它这个输出电压是有了，不过它的电压输出偏低，达不到5伏，然后它也带不起来负载。现在我们给它通上电来测量一下它的输出电压。现在空载电压是 4.92 伏，然后也能轻微的听到这个电源板有呲呲的声音。正常的5伏的电源板，它的输出空载电压应该在5伏多才对。现在空载连5伏都达不到，我们再给它连个负载，再量一下它的电压。这个电源板我是从这一块万年历上面拆下来的，现在我已经连上负载了，我们测量一下，看它的输出电压。现在是4.7伏，它的电压还一直在跳变，电压是明显偏低的。电源板输出电压偏低，很多都是输出端的滤波电容，它这个容量变小引起的。现在我们把电容拆掉来测量一下，看是不是电容的问题。我们仔细看一下电容上面的2个引脚，看一下好像是漏液了，看有浮示出来的东西。然后这个电源板从这边也能看出来，应该是漏液容量降低引起的。这是一个25伏330微发的，像这种情况我们也不需要测量它了，直接把它换掉就行了。然后这个输出这边还有个25伏100微发的，我们把这个拆掉来看一下。拆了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电容，从外观上看着是没问题的，有一些电容损坏是看不出来的。现在我们用弯表来测量一下，看它的容量有没有降低。我们先给它放下电，然后再测量。103，这个容量是正常的。现在找了一个25伏330微发的，我们把它换上去来试一下，应该就没问题了。把电容都换好以后，我把它已经连在这个负载上面了。现在我们给它通上电，再测量一下它的输出电压，看是多少伏。现在电压是 5.84， 它原先在这个输出部分串联了一个整流二极管，串联上整流二极管之后，它会再降 0.7 伏的电压，实际上就会变成 5.1 伏，电压就正常了。现在我们把这个二极管再给它装上就可以了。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家里的墙壁插座，当插这个插头的时候啊，非常的费力，半天啊才插进去，甚至啊就插不进去，怎么办呢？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教你一招啊，很轻松就可以让这个插头插进去，而且呢插拔自如。首先看啊，我这个插头呢就是插的时候非常的费力，费半天劲才能把它插到底。我们看，遇到这种情况呢，原因呢就是啊，看一下这个插孔里面是有个黑色的挡片，很多人呢处理这个方法就是把这个插头拆开，把黑色的挡片给它扔掉，不要它了。但是呢，一定要记住啊，不要把它扔掉。扔掉它之后呢，在使用的过程中会有很大的安全隐患。这个黑色的挡片它是有一个安全作用的，把它拆开给大家看一下就明白了。就这个黑色的塑料片，大家呢一定不要把它给扔掉了。厂家呢设计它是有原因的。你看啊，如果把这挡片去掉以后呢，这边这个插孔比较大，墙插呢安装的时候呢离地面比较低。家里面如果有些小孩的情况下呢，有可能会用一些这个金属的东西啊，它就会没事的时候往里面捅。如果啊这个孔你看这么大，捅进去以后呢是比较危险的，容易发生触电的危险，是吧？如果你看有了这个安全挡片以后呢，再往里面捅的话就根本捅不进去了。它设计这个挡片也是非常的奇妙，只有呢这2个孔同时往下捅的情况下，才可以把这个安全挡片把它捅开。如果单独捅一个是捅不开的，所以呢这个挡片一定不要把它去掉。但是呢，你看它这个不把它去掉，它为什么插拔非常难插呢？它的根本原因呢，就是啊，挡片上面这个面呢，用了时间长后，它不够光滑了，所以说再往上面插这个插头的时候，就很不容易插进去了。
遇到这种情况的解决方法呢也非常简单啊，并不需要把它给拆开，只需要呢你看啊，在家里啊找一个蜡烛，然后呢再需要用一个棉签就可以解决问题了。现在这棉签啊放在蜡烛上面，就这样先摩擦摩擦，在这上面呢让它先弄点这个蜡油，你看啊，就这样也可以啊。其实呢也可以把这个蜡烛点着，然后呢点一点这个蜡油也可以，然后呢把它涂抹在这个挡片上面，像这些挡片都可以给它涂抹一点。这个蜡油啊它可以起到一个润滑的作用，然后呢这个蜡油它也不导电，所以说啊在使用的过程中是非常的安全。这边你看啊，抹完以后，然后呢给这个插头啊也可以给它涂抹一点这个蜡油。好，抹完以后呢我们来测试一下，你看很轻松就可以插进去了，是不是非常好用，是吧？大家如果还有更好用的方法，可以在评论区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两根一样粗的软水管怎么把它们接在一起，耐高压还不漏水呢？有一些朋友接水管的时候啊，为了图省事儿，都是啊把这个水管这头呢给它缩小以后，然后呢塞到另外一个水管头里面，塞进以后呢缠好胶带就完事了。但是这种接水管方法呢，这边肯定会漏水的，如果压力大了以后，它也会把这个水管就这样直接给撑开的。前几天我在工地上看到有一些非常有经验的老水工师傅们在接水管的时候啊，都是呢用2个钉子就可以啊把这个水管接好以后，无论它的压力再大也不会撑开，而且呢它也不会漏水。像我们平常啊在接水管的时候呢，都是需要缠铁丝或者是缠胶带，它的方法呢是不需要用的。首先接这个水管的时候呢，最常用的方法都是啊先找一个就这样的硬的塑料管 PVC 管，然后呢剪下来一节把它塞到水管头里面，这是最常用的方法。你看塞进去以后啊，这个大小合适的情况下呢，然后啊把它给拔下来。给大家分享一下老水工师傅们啊他用的这种方法。首先呢先弄点这个防水胶，然后在水管这个硬水管上面啊给它抹一点，周围抹点，这个东西可以起到一个防止漏水的作用，但是呢如果压力大了以后它是不行的。抹好以后，然后把这头给它塞到软水管里面，塞一半就可以了，然后把多余的胶呢往这边再给它弄过来，弄均匀了。弄好了以后，把剩下的这头再给它塞进去。老水工师傅们都是用这种方法，把它塞紧，让这个水管头啊2个软水管就这样对起来。对好了之后呢，这样接完以后它是不漏水的，但是呢它是如果压力大了以后是不行的。所以呢在这个上面呢就需要用这个铁钉了，放在这个上面，然后呢用锤子把这个钉子给它砸下去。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砸完以后呢，然后把下边这半截这边呢也砸个钉子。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钉子的主要作用呢就是啊防止水压大了以后把这个水管给它撑开。你看这样钉上钉子以后呢，无论水压再大，你看它也不会把它给撑开的。这个方法呢是要比缠铁丝是更好用的。这个呢就是老水工经常使用的接软水管的方法，非常的好用。今天才知道，原来用一滴水就可以修好家里坏掉的这些 LED 灯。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实用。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首先看这个 LED 灯，给它先拧在灯口上面。我们来看一下，有电它不亮，确实啊就是它坏掉了。然后呢把它再拧下来。处理的时候呢，首先把这个灯罩给它先拆开。拆的时候呢，就在它的周围就这样捏一捏，捏完以后呢，这个罩子啊就可以把它给抠下来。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里面很多这个黄色的东西，它呢就是一个小灯珠。这个 LED 灯呢，这些灯珠啊，它都是串联在一起的。只要啊有一个灯珠坏掉了，这个灯啊它就会不亮。所以说我们要找到坏的灯珠。这个坏灯珠啊，一般呢都是颜色发黑。我们看这些里面呢，只有这个颜色发黑，就说明啊
就是这个小灯珠坏掉了，然后呢，用个剪刀或者是刀片之类的啊，把这个灯珠上面黄色的这个东西呢给它抠掉。抠掉之后，然后呢，把下边这些东西呢都给它刮干净。好，刮干净之后呢，然后我们先把它放在这边，再找一个铅笔头，然后呢放一张纸，用刀片刮一点这个铅笔沫。这个铅笔芯儿啊，它是石墨粉，它有个重要的功能啊，就是说啊，它可以导电，所以说要刮一点这个铅笔沫。这个方法呢，是我前几天从一个老师傅那儿偷学过来的，感觉非常的实用，所以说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这种修灯的方法。其实呢，非常的简单又好用。刮好了以后呢，然后啊，我们就开始把它弄在这个灯上面。铅笔沫它有个导通的功能，它的作用呢，在这个上面呢，它可以把这个灯珠两侧给它连接起来，连接起来以后，这个灯啊就可以点亮。好，我们把它一定要倒在这个坏的灯珠上面，然后呢，用502胶水啊，说的这个水呢，就是这个502的胶水，把它滴在石墨粉上面，把边上多余的胶水都给它清理干净了以后呢，就这样就可以了。你看这个灯啊，就这样就处理完了。过了没有几分钟，看这个胶水啊就已经干了。然后呢，把它拧在灯孔上面，我们来测试一下啊，看一下它这个方法到底好用不？哎，你看亮了是吧？非常的亮，这方法确实很不错啊，很实用，又简单又实用，是吧？用这个修好灯以后呢，这个点啊，它永远也不会掉啊，因为粘的非常的牢固，所以说用这个方法修起来还是非常方便的。在我们生活当中，用电是比较多的，但是家里的电线断掉了，或者是短了不够长，这个时候呢就需要给它接线了。你如果去请个电工给你接个线的情况下呢，是肯定不划算的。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接电线的方法，用这个方法接好以后，这个电线呢非常的牢固，即使啊使劲拽把这个线拽断了，它也不会拽开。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下啊，首先呢我们看一下，有一些朋友啊，就是昨天我看到一个朋友接电线的时候呢，他就是这样接的，两根线就这样像拧麻花一样，就这样直接给拧起来。其实呢，像这种接线方法是不行的啊。然后它是这样接好以后，然后就缠上胶带，这是不行的。为什么不行呢？当然这个电线一拉扯的时候啊，使用过程中这样一拉就很容易脱落，就容易断开了。但断开以后啊，人如果触摸到或者碰到它以后会很危险的。所以呢，大家以后就不要用这种方法来接线了。今天给大家分享个非常好用的方法啊。首先呢，把这个电线给它拨的稍微长一点。好，这边拨的这么长，然后另外这一根线呢也是一样，拨个同样长度的，两根一定要一样长。把拨好的这个线呢，就这样像拧麻花一样，先给它拧起来。这两根啊都一样，拧完以后呢，在这里呢可以用个热缩管，如果没有这个热缩管的朋友啊，也可以用电工胶带，其实呢都是一样的。不过呢这个到最后呢它的效果更好。然后呢就开始接线了啊。接线的时候呢，这两个交叉在一起，然后一只手按住它，这边呢先这样给它旋转一圈，接下来呢开始旋转这边这半个，这边呢是顺时针这样转，把它都拧在这个上面，然后呢再拧这一面。用这个方法接好的线是最牢固了，无论怎么拔怎么拽，它也不可能把它拽开的。好，接完以后我们看就这样的效果，这样的呢是非常的抗拉。最后呢把这个热缩管给它套起来，然后呢用打火机烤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效果，这样呢是既美观而且呢又耐用。最后呢把这根线也按照同样的方法给它接起来，这个就是接电线最牢固的一个方法。家里的路由器上网速度慢，它的根本原因就是上面这个开关没有打开。
打开它以后呢，家里的网速可以瞬间翻倍，网速变得非常的流畅，非常的快。其实呢，像路由器，它是和手机、电脑都是一样的，用的时间长了以后呢，它的内部就会产生很大的缓存以及垃圾文件。用的时间越长，垃圾文件和这个缓存它就越多越大，然后它的反应就越慢，然后家里的网速啊，它自然也就越慢了。本来家里的宽带安装的是200兆的，但是呢，用了一段时间，慢慢啊就慢成100兆了。这个时候，如果把开关打开以后，就可以让它瞬间翻1倍，网速还可以达到以前的200兆的网速，这样呢，上网速度就比较快了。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解决方法。其实呢，在每个路由器这个背面啊，都有一个这样的，你看到没有？有一个路由器型号，其实呢，有的一些显示路由器的它的名称，然后这儿还有一个重点呢，就是这个管理页面，这儿有个网址。有的一些路由器呢，后边显示一串数字，其实呢都是一样的。在手机的浏览器上面打开它，然后输入就是刚才的这个管理页面的网址。如果找不到这个网址的情况下呢，其实啊也可以啊在手机 WiFi 设置这个地方，连接这个地方后边有个感叹号，把它点开，下面呢也有一个路由器的 IP 地址，其实呢输入这个地址也可以的，把它拷过来，然后呢输入到浏览器上面粘贴，然后呢进来我们来看一下，到这儿呢选择继续访问网页版，进来以后在这儿输入上路由器的管理密码123456789，输入完点确定。进来以后呢，在这儿选择暂不登录，好，往下面滑动啊，这儿可以看到有一个应用管理，点开它，在这儿呢应用管理里面，这里边很多小软件，然后呢往下边滑动，找到这儿有一个自动清理，点击进入。进来之后呢，默认啊这个开关都是关闭的，然后把它点开，打开这个开关之后，然后呢这儿还有个添加自动清理功能规则，把它再点开，选择呢就是每天让它清理一次，然后清理时间呢可以设置到晚上凌晨2点，凌晨2点是已经都休息睡觉了，这个时候呢让路由器来清理缓存垃圾文件就可以了，然后点确定，到这儿也是点确定，随便输入一个啊，输入完以后在这儿点确定，这样呢你看就可以了，点击保存一下，这样呢家里的路由器啊以后呢就不会产生一些垃圾文件一些缓存了，使用的时候呢就会非常的快。这个就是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非常的好用。家里的强插用的时间长了以后就会变得非常的松动，你看插上去后它根本里面卡不住就掉下来了，像这种情况是根本没有办法使用的。遇到这种情况呢，大家呢先不要着急去买新的强插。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其实呢我们只需要把它拆开，简单的处理一下就可以把它给修复好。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好用，今天给大家来分享一下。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墙壁插座给它先拆开，把这个盖子先打开，打开之后，然后啊在它的后面这边可以看到啊有4个卡扣，这边2个，这边2个，然后把这个卡扣给它撬一下，就可以把这个强插给它拆开。它的处理方法是非常非常简单的，我们来看，就这样，你看上面的盖打开之后，然后啊我们把里边这2个铜片给它拿下来，像这个插头插上去后立马就掉了啊，里边夹不住，它的根本原因啊就是上面这2个铜片的问题。它用的时间长了以后呢，你看一下这个铜片这边这个缝隙就会变得非常大，这个也一样，它变得非常大以后呢，当这个插头插下去的话，它是根本没有办法夹住这个插头的，所以啊会变得非常的松动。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只需要把这个铜片给它先拿下来，然后呢给它调整一下就可以解决这问题。可以用个钳子把这个铜片给它修复一下，这样捏一下，你看就这样捏一下，让它这边的缝隙变得小一点。这样处理完以后，我们把它放到这个插排里面，然后把另外一个给它再拿出来，也是啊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它给处理一下。它的原因呢就是用的时间长了以后，经常插拔，插了时间长后这个开口就变得非常大了，
就这样给它捏一下。好，这样处理完以后，然后呢，把它也放到插排里面。放上以后，然后呢，把这2个固定螺丝啊，给它再放到原位，再给它放回去。好，放好以后，然后呢，我们就把上面这盖子再给它扣起来，把这盖儿我们再给它扣上。现在呢，再来测试一下，我们来看变得非常紧了，是不是非常的好用？和新的效果都是一样的，怎么样啊？这个修复方法是不是非常的容易，是吧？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